那时候耶稣对门徒说，克拉扎因啊，你有祸了，贝特塞达啊，你有祸了，因为在你们那里所行奇迹，如果行在提洛和其东，他们早已披麻撒灰，改过自新了。到了审判的时候，提洛和其东所受的惩罚比你们所受的还要轻。还有你格法翁啊，难道你要被捧上天吗？不，你会被打入阴府。听从你们的就是听从我，拒绝你们的就是拒绝我，拒绝我的就是拒绝派遣我来的那一位。以上是基督的福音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今天是首六，我们做耶稣圣心的弥撒。耶稣他在十字架上，他的心被刺透，流出了血和水。水我们知道是生命之源，我们灵洗的时候是在水中开始做天主的孩子。血圣体圣事，耶稣把他自己交付了出来给了我们，他完全牺牲了，所以那是养活我们的象征。他在十字架上生了我们，从他的心中流出血和水。在十七世纪他显现给圣女玛加丽大，在外面露着这颗心，他说，你看这颗心多么爱人，告诉世界他是多么爱人。以前我想象的时候不像这样，因为今天人们很麻木，不再相信我的爱，不再依靠我的爱。我们今天特别敬礼耶稣圣心，愿意爱他，也愿意赔补以前我们对他的忽略，或者说赔补我们自己以及别人加给他的侮辱。其实耶稣最难接受的是，我把什么都给了你们，你们还不相信我的爱。当我们不相信他爱我们的时候，他可以宽恕我们的时候，这是让他最难受的。因为我们都是天父的孩子，耶稣来是把我们带回父家，领我们回去。当他看到我们迷失，一直在迷失，他就难过。像今天福音当中，耶稣当着门徒们，我不觉得这是诅咒，是从他心里发出来的哀叹和悲伤。克拉扎因呀，贝特塞达，你们有祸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在那里行的奇迹比较多，在那里讲道的时间比较长，可是人们没有悔改。还有你格法翁啊，难道你要被举上天吗？提到格法翁，耶稣更感悲伤，因为耶稣的家在格法翁。你们说不是在纳撒勒吗？耶稣的门徒伯多禄，他的岳母是格法翁的，所以什么时候耶稣到这里，这里是一个小城市，耶稣会落脚，在这里睡觉，在这里休息，在这里停留，都是在伯多禄家。所以有的时候福音上说耶稣回到家里，就是指格法翁。耶稣回纳撒勒有限的次数，两三次，但是在格法翁却是经常停留。所以他说，格法翁你要怎么样啊？你还要被举到天上吗？天主给你的恩宠这么多，为什么你不悔改？将来所有的城市受的罚比你都要轻。耶稣哀叹，耶稣难过，
想想我们自己，多少年了认识天主，经常参加学习，经常接受天主的恩宠，我们要祈求悔改，不然的话，耶稣看着我们一直在哀痛，你还要我怎么样呢？我站在门口敲门，多长时间了，你一直不给我开门。这里提到祸灾，我们可以顺便想一想，有时真的在我们生活中会遭遇一些不测不顺利，就像做生意不赚钱，人生病，或者一些其他的灾难，其实这些不一定是坏事，天主在叫我们。像今天的读经一巴路克先知，他就给对人民反省，他说我们常常背叛我们的天主上主，固执不听他的话，因此我们才多灾多难。先知在耶稣来几百年以前，他就开始解释，向人民解释，你们为什么这么多灾难，因为你们不听天主的话，因为天主爱我们。当我们忘了有天主的时候，我们觉得自高自大，不再依靠天主的时候，天主就让我们受一些痛苦，这时候我们在痛苦中就开始转身再回来归向天主。所以天主他惩罚我们实际上不是恨我们，而是在惩罚背后有着爱，他让我们对他的爱更纯净。有时一个热心的人爱天主，就像约伯，前几天提过他，哇，天主赏得我一切都好，我很爱他。有时天主不为什么就把你的东西都拿走，什么都不给你了，哪儿也不顺利了，这时候人的反应是抱怨，为什么会这样，我怎么得罪天主了，哎，还行啊，可是为什么，我在求，结果天主好像没听见。随后很多人就慢慢地远离天主，哦，天主不在。事实上天主真正的朋友是在考验中还是爱天主，天主是天主，他怎么安排都是好的，我相信这个是天主的朋友，天主愿意我们每个人做他的朋友，完全朝拜天主，不是我们指挥着天主，我需要什么天主都给我，所以我很热心，我很爱他，我很感恩，往往不是为了天主，而是为了我自身，我需要他。其实真正的天主的孩子是朝拜他，不再看我们自己，我们需要慢慢的走向这个阶段。我讲过圣女大德兰18年的时间没有听到过天主的一句话，没有从天主那儿得到一丝的安慰，他每天花几个小时都在祈祷，可是好像天主都不在，天主不在了，天主离他远了，可是他继续祈祷，每天花时间跟天主在一起，虽然没有一点安慰。我们有时一个小时像5分钟一样很快就过去了，哇，跪在那儿，就像昨天晚上朝拜圣体，我觉得很多人会有这种感觉，在耶稣跟前2个小时都觉得很快，因为你深深地感到主的临在，跟他在一起是那么宁静，是那么甜蜜，是那么平安。我告诉你们，这种经验是从天主来的，耶稣吸引我们走向他，可是不常有。当我们来到这儿，相反，有的时候就觉得白白耽误时间。哎呀，在这儿我都是分心，怎么这么心里这么乱？
觉得待了好长时间，一看才五分钟，算了，走吧，还不如睡觉，改天想祈祷的时候再来祈祷吧。我们就走了。事实上，这是诱惑，我们来朝拜他，主，我陪着你，这就够了。耶稣看你来了，他就很高兴，你陪着他，这就是你对他的爱。就是我的心不在这儿，主，你看我的心不在这儿。过了一会儿，还没五秒钟，那心又回到别的地方去了。哦，主，我爱你，我来了，你看，我就看着你，我来是为你，我不要别的。哎，我们坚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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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半个小时一个小时，我们的努力，我们的心朝着耶稣，这就是祈祷。祈祷不是有的时候我们感觉非常好啊，今天祈祷好舒服好美，那不一定是最美的。最美的是不断的让我的心怀着爱朝向耶稣，而不看我的感觉。像圣女大德兰，我继续说，他18年的时间没有感到过一丝的安慰，一丝的吸引。相反是天主不在，他18年坚持了下来。等到有一天，他祈祷中耶稣来了，大德兰哭了，啊，主你可来了。这时候耶稣说什么？他说，我对我的好朋友们都是这样。意思是什么？耶稣真正的好朋友，真正爱天主的孩子，是完全为了天主，不再凭自己的感觉，自己那份所谓的神位安慰而来的。我对我的好朋友都是这样。大德兰说，哦，那我明白了，怪不得你没有几个好朋友，我们会都走了，谁也就不来了。所以我们追求耶稣，当我们生活中不顺利那些事情，不要抱怨天主，天主有他的旨意，可能在叫我们回来。如果你已经回来，他在净化我们的爱，让你不是为了这一切爱天主，感恩上弥撒，哇，一切都好，一切都不好的时候还是赞美，相信天主在一切事情，他在背后都是从他来的，他看着我们，他在精炼我们，就像那个金子越炼在火里边越烧越纯，他愿意在痛苦中炼净我们，让我们的心充满爱，因为将来在天堂上一点杂质都不能有，我们完全带着爱才来到天主身边。要不到天堂去之前有个炼狱，你现在不炼将来炼啊，每个人都得经过这个炉子。所以天主爱我们，现在在世界上给我们派来一些痛苦一些不如意，哦，天主谢谢你，这是我们的心情。我们慢慢的学会感恩和信赖。今天的晨祷第二篇圣咏很美，上主，当你发怒时，求你念及你的仁慈。你看写这篇圣咏的，他知道在天主发怒，好像在发怒，哦，你有仁慈啊，你的仁慈在。他说什么？纵使无花果树不曾发芽，葡萄树没有结果，橄榄树一无生产，麦田里毫无收获，羊站里没有羊群，牛栏中不见牲畜，我仍然喜乐于上主，欢欣于天主我的救主，因为上主天主是我的力量，他使我跳跃犹如小鹿，领导我走向高处。我们慢慢像圣咏的作者这些圣人们一样，什么都没有，田里没收获，羊站里没羊，牛栏中没有牛，什么都没了，我还是仍然喜乐于上主。看我们还差得很远，祈求常有这颗感恩的心，在一切背后看到天主，他不是惩罚我们，他时时刻刻看着我们，在叫我们走近他。阿门。